这是一段苦难而又辉煌的历史，这是一个伟大与罪恶并存的人。他短暂的人生，匆匆而逝的王朝，如此生动而不可思议，如此辉煌而又伤痕累累。不，这不公，这不公啊！那么励精图治的人，反倒不如守业之人。不，陛下，你不懂，你永远不会懂。江山即逝，如落花流水。阿摩今生无德于天下，可阿摩还有大运河，还有早朝，上早朝了，上早朝了，快快快快，快上朝。皇上，皇上已经在朝上了，我在朝上了。朕是想听听众爱卿，想听听众爱卿的良策，你们说话呀，你们说话呀，啊，你们怎么不说话呀，啊，朕不杀你们，说话呀，朕再也不杀你们，朕要听见。陛下，西京已被李渊据守，太子杨昭自刎而死。皇上，我的昭儿。皇上，是，给我找皇上。皇上，放开，皇上，你这个杜甫，你诬陷清白之人，
天然报应你的。你爱怎么骂就怎么骂，走。呸！你皇上，带进来。放开我，放开我。怎么了？放开我，是夫人，夫人，我是冤枉的，我是清白的呀，求求你们，求求你们救救我吧，救救我吧，求求你们吧。方心儿，你倒是说说皇上待你有什么不好，你竟然做出这种事情来。你这个毒妇，你诬陷好人，放开我，我是清白的，求求你们救救我。燕真，夫人，夫人，对不住了，住手。凤喜儿，叶梅姐，凤喜儿，叶梅姐，相信我，我是清白的。他是清白的，我和云公子不过是在宫中偶然相遇。你是清白的，这是奴才用正交合的手工掺着锦花水而涂，若有淫乱之事，花纹即刻消失，他是清白的，清白的。凤喜儿，你是清白的，你是清白的。凤喜儿，凤喜儿，凤喜儿，怎么了？凤喜儿，凤喜儿，凤喜儿，你是你害了林夫人，是她至今仍有丧子之痛，姐妹们指望你痛改前非，做一个善良的女人都一直瞒着皇上，可你这狠心的女人，我打死你，我打死你。皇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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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陆丁儿，皇上。陆丁儿，是我，我是狗德儿，啊，皇上，啊，陆丁儿，快，快去叫宇文兄，朕想他，快去。皇上，您是说宇文述大人？是，他在东都洛阳已经病入膏肓了。是啊。皇上，没有。皇上，快去叫他，朕要他来。是皇上。朕要。是皇上。朕要他来。奴才去找。快去呀，快去吧。朕想他。想他。快给朕去找。快给朕去找。皇上，狗
我才在。齐家。是。齐家。圣旨到。皇上，皇上想臣了。是大人，皇上传您去江都，他说非常想念。臣也想皇上。大隋的江山完了。不开我，大人，阿嬷，阿嬷，阿嬷，余文兄，余文兄来了，大人。都是我不好，是我动手打了他。我也打他了，没想到他会走上绝路。事到如今，就别说这些了。子明他也是咎由自取。姐妹一场，何必相煎自残呀？这些年，你们也对得起他。只是这事怎么向皇上禀报啊？娘娘，皇上现在心神交困，精神恍惚，二来人死了，足以抵千罪。不要在皇上面前再数落他的过失了。可，这可是犯了欺君之罪呀！是啊，是啊，这可是犯了欺君之罪呀！娘娘，此事由野妹一个人承担。这是与娘娘和姐妹们无关。皇上整日疯疯癫癫，大隋也日落西下。弟兄们，弟兄们，如今唐宫李渊已占据西京，云山义军已攻占泗阳，马上就要兵临城下了。那我们怎么办呢？怎么办呢？不能在这等死啊！我们是弟兄们，我们还是给自己留条后路吧。云山义军一到，江都城不攻自破了。我们逃吧！是啊，是啊，是啊，就是对，我们不干了，走吧。
朕的金龙护身符在哪儿呢？陛下，怎么会找不着了呢？陛下，护身符你已经多年不带了。在哪儿呢？得好好找找。陛下，让臣妾得好好想想。好好想想。想想。得好好想想，要找到他，一定要找到他。朕的金龙护身符一定要找到，快找！啊！是。弟兄们，快回家吧！快跑啊！跑！快！快点！快！哎呦，你们快那边去！是。哎呦，轻点儿！大隋江山眼看就要完了，还慢慢腾腾的。皇上，朕的金龙护身符找到了。金龙护身符找到了，真的是太好了。那给皇上带过来看看。是的，是朕的金龙护身符。是啊，终于找到了。你们快去拿镜子啊。好啊。将军，贤弟呀，老臣有罪呀。老臣对不住你呀。江山保不住了，江山保不住了，保不住了。将军。求求你了，大人！求求你了，大人！求求你了，大人！你也有七世儿女啊！求求你了，大人！是啊，求求你，大人！杨爱卿，大人，饶命啊！你们不要我这个皇帝了，啊？哈哈哈哈哈！把逃兵全部斩首！朕还没有死，朕还是皇帝，还是天子，朕还没死。朕还是皇帝。将军，请。来人呐！
来人呐！皇上。来人！皇上。狗德。别离开朕。我不离开你呢。别离开朕。我不离开你呢。别走。别离开朕。皇上，你这是怎么了？奴才我跟了你一辈子，我怎么会离开你呢？我不离开你啊。皇上，这就好，我不离开你。这就好。都城禁卫已不堪一击，兵部尚书段文镇已经死了，牛弘也病入膏肓，云山义军一到，此城不攻自破，所以要先下手为强。大事既定，此事不宜迟，此举必须设防严密，不得有半点疏漏。是是，将军，将军，驾驾驾驾驾！快点，快点，快点！好了，大哥，他们回来了。将军，江都城距此还有50里，城内并无异常行动。好，铁汉，传我的命令，天黑前于隐蔽处宿营。行动要谨慎。切不可打草惊蛇。好，驾驾驾驾！这是怎么了？快快快快快点快点！快快快！哎呀，于大人。哦。宫内情况有异，似有大事待举啊。哦，是吏部尚书牛弘牛大人于今天凌晨病逝啊。那可是图谋之人大有人在啊。这么说大人早有先见之明。你我之辈奈何不得呀。段文镇牛弘怎么样，还不是死了吗？既来之则安之吧。大人的意思是大人我只能是顺水推舟，逆舟而行只能会舟翻人亡，死无葬身呐。这个城门攻住。快点快点快点，快快快快点。将军，防空城门均已占据，要加强外城警戒，按计划进行。是。阿皇五妹，Oh, my God.
陛下，皇上，陛下，陛下怎么了？皇上，陛下，陛下，我梦见阿华和五妹。声音，啊，啊！皇上，皇上，这火，将军，云山已经已攻到江都城，正向皇宫冲来。传令各宫门将士，奋力抵抗。是，跟我来，走。这声音。是从哪儿来的？啊！陛下，陛下，是宫外。啊！您累了，还是去歇息吧。啊！臣妾去宫外看看。好，娘娘，快去看看啊！啊，快去。查看查看，陛下，臣妾也到宫外看看。他们怎么回事啊？怎么都见人了？这到底……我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啊？皇上，朝中大乱。啊！朕的宝殿，朕的宝座。皇上，皇上，皇上。走，走，走，快点看！皇上，朕的大殿。皇上，朕的宝座，朕的宝座，皇上，朕的宝座，皇上，朕的宝座，皇上，
是你。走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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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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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皇上，如今又来杀他，我跟你们拼了，我跟你们拼了！爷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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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为什么要杀他啊？爷们，爷们，爷们，啊！啊爷们，云山义军，是你们。爷们，你不能死。爷们，你不能死。爷们，爷们，他们为什么要杀你呀？啊，爷们，爷们。爷们，你醒醒，你醒醒啊！我是铁汉，我是铁汉呐！爷们，爷们，这是爷们，你看，这是金轮护身符。湖上爷们，爷们，照遍烈仙家。爷们，你看。我是铁汉哥呀，水浸寒光铺枕垫，浪摇情影走街舌，偏撑饭灵茶，光景好，青彩望中霞，青露冷清银土影，爷们，爷们，西风吹落桂枝花，开艳思无涯。阿嬷，你自以为一世英名，而今安在？而今安在？阳光
金龙护身符，你不配。你是谁呀？谁呀？我是谁？阳光。你没有想到，杨勇的儿子并没有死过。我还活着，我就是长宁王杨炎啊。迎郡王殿下入朝，快！迎郡王殿下入朝，郡王殿下万岁万岁万万岁！这呼声仿佛来自遥远的过去，我是那样熟悉，又是那样陌生，这完全是另外一个世界的声音，这渐渐分开的路又是那样漫长，毫无尽头，我仿佛看到路的两旁堆尸如山，白骨累累，我看到了冤死的父亲，惨死的兄弟们，鲜血淋淋的在我的脚下呻吟。郡王殿下，殿下。殿下，江山与你受之无愧啊。我不要，我不要什么江山，别害我，别害我。
连你也不了解我。天寒，大哥，别叫我殿下，我是铁汉，我是你的铁汉弟呀。天寒，千万别扔下我，别扔下我。大哥，我们回家吧。回家，对，回家，对，回家，走，回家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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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茫茫的芦林带走了铁憨磨难的一生，他弃黄泉而不顾，毅然回到了真正的人的世界中去。而阿嬷当天便被宇文化及一杀，他确实曾经有过辉煌，然而这辉煌却是那样的短暂、沉重和凄楚。短短的13年，他究竟给人们留下了什么呢？据说最初从人造卫星上看，唯一的能在华夏大地上显出影像的，一个是万里长城，另一个便是贯穿南北的大运河。湍流不息的运河水似乎每一天无不再向世人证实着一个民族的气魄和智慧。千百年来，它就像血脉一样滋养着中华民族。这是一个多么辉煌的世界奇迹呀！炎黄子孙自强的雄